中国民主精神的泉源来自乾卦用九爻辞群龙无首，即群龙就是国民素质高，皆能自治自律，能通天下之治，能成天下之物，成群龙无首之象。不妨跳脱西方政党政治的泛自由主义的对立模式，重新思考民主的基础。当今美国为首的西方社会，国家权力地变时，依然产生重大社会秩序混乱，皆因国民泛自由不替力自省，无秩序不合作的问题。梁启超的新民说，源自《大学》第二章，汤之盘名曰：“苟日新，日日新，又日新。”康诰曰：“作新民。”诗曰：“周虽旧邦，其命维新。”是故君子无所不用其极。梁启超援引其意：“国民当新民，才能建立公民社会与民主国家。”